他将结石放入患者的体内，声称已是绝症，擅自摘除健康的器官，却对病人说器官已经发生癌变，甚至为了提高业绩，经常欺骗健康的人去做高价化疗。更加恐怖的是，他还会在手术过程中拿病人的血擦在白大褂上，然后故作着急的样子跑到病人家属面前说患者正在大出血，逼迫家属购买昂贵的止血凝胶。他就是湖南湘雅2院的急诊中心副主任刘祥峰。因为这个医院医生的工资与他的急诊科收益相关联，所以为了得到更高的回扣，刘祥峰开始给病人胡乱诊断，没病的说成有病，有病说成绝症，简直是比百度还要百度。几乎每一个病人只要遇到他，一生积蓄都要烟消云散，不少家庭也因此走向无尽的深渊，而刘祥峰对此丝毫不在意，在他眼里永远是金钱至上。作为该医院急诊中心的副主任和医学教授，不少患者都慕名而来，因此经他葬送的家庭也就不计其数了。就曾有过一个农村来的老人被这个禽兽骗光了一生的积蓄，甚至还封死了他的肛门，使得老人余生只能带着屎袋生活。现在就让子嗨来详细给您说说这个白衣禽兽的敛财手段。2018年，一位88岁高龄的老太太因为肚子里长了一颗巨大的肿瘤，来到了这所医院就诊。当时肿瘤已经严重压迫到了肠胃，随时都有可能危及生命。可是由于年龄过高，医生们都不愿意开刀做手术。而当时恰好赴美研学回来的刘祥峰就嗅到了商机，接待了这位高龄患者。就在老太太的肿瘤顺利切除后，准备缝针时，刘祥峰趁着周围人不注意，将几颗事先准备好的结石放入了老太太的身体里。看到老太太安然无恙地从手术室内被推了出来，病人家属们一边夸赞刘祥峰的技术高超，一边塞了一个大红包作为感谢。然而几天之后，老太太就又因为结石被折磨得生不如死，于是刘祥峰又为老太太安排了一场手术。就这样一来一回，刘祥峰就获得了上万元的回扣。然而这个禽兽不仅医术高超，敛财技术一绝，他的口才更是修炼的炉火纯青，让健康的人以为自己得了癌症，从而去做化疗，最终没病也折腾出了一身的病，将孕妇的血抹在自己身上，欺骗家属大出血，逼迫购买天价止血凝胶，甚至切除了患者正常器官后谎称是已经癌变。他就是湖南湘雅2院的急诊中心副主任刘祥峰。为了谋取暴利，他用谎言逼迫家属掏空自己的钱包治病。其他医生看病讲究对症下药，而他看病不让患者做个手术，就别想走出医院的门。对于一些重病患者，刘祥峰就各种忽悠，让病人同意通过机器人进行手术，而这种机器一旦开机就是10几万的手术费。有一次刘祥峰就接待过一个得了胰腺炎的富商，仅治疗费就花掉了几百万元。然而这么大个摇钱树，刘祥峰自然不会轻易让他完整的离开医院。眼看着花了那么多钱看病还没有要康复的迹象，病人的家属正想要指责医院，结果就被刘祥峰以财产分配问题挑起了这一家人的矛盾，从而将医患矛盾成功转移到了家庭矛盾上。为了让患者家属不断地往医院里砸钱，他一直都是谎话连篇，各种威逼利诱，经常靠着夸大病人的病情来恐吓家属。有一次，一名患有肠癌的农村大爷来到医院就诊，刘祥峰告诉老人和家属说必须要做肛门改道的手术。不放心的儿女们为此还咨询了其他医院的专家后，得知这种情况根本不需要做肛门改道手术。不知如何选择的病人家属们顿时陷入了为难之中，因此迟迟没有同意手术。眼见到嘴的鸭子马上就要飞走了，刘祥峰赶忙找到患者说，如果再不改道，那么患者就要没命。因此家属们这才同意了手术。可就在手术过程中，刘祥峰又突然从手术室窜出来说，老人的前列腺和膀胱也发生了癌变，需要进行摘除。而家属们此时已经不知道怎么做了，只希望老人能够安全地从手术室中出来，因此也只能选择相信他的鬼话。交了一大笔钱之后，又继续安排手术。于是老人健康的前列腺和膀胱也被摘除了。然而手术结束之后，老人又出现了高烧不退的情况。刘祥峰解释说，是因为老人营养不良，平常的饭菜不好吸收，于是就又忽悠病人家属去买高价蛋白粉，而买蛋白粉的这笔钱同样的大部分都流入到了这个禽兽的银行账户里。如此丧尽天良的医生，为什么疯狂敛财20多年都没有被医院发现呢？湖南恶魔医生刘祥峰欺诈患者，疯狂敛财，忽悠健康的人做化疗，切除正常的器官，谎称已经癌变。产房内将孕妇的鲜血涂在身上，告诉家属大出血，威胁购买天价止血凝胶，
从中赚取高额提成。虽然身上背着无数官司，受害者举报不断20年之久，但丝毫不影响他升官发财，不仅一路升职为急诊中心副主任，而且一年收入高达上百万。在这么多的官司和举报中，20多年屹立不倒，究竟是因为背后有个不可撼动的大山，还是因为他确实艺术高超？刚从医学院毕业后的刘祥峰，靠着自己岳父在湖南人民医院的关系，成功进入到了这所医院实习。结果没几年，他的岳父就因为贪污受贿进了监狱。为了不受到牵连，刘祥峰果断与自己的老婆离了婚，并公开表示自己与岳父一家从此断绝关系，互不来往。之后就来到了湖南湘雅2院，并通过自己的努力顺利成为了急救中心副主任。2002年，袁女士的男友因为胰腺炎进入了医院进行手术，而主刀医生就是刘祥峰。在手术期间，刘祥峰曾多次以病情严重为借口恐吓病人家属签署各种同意书，之后又将病人送进了重症监护室，一天下来就要花上万元。为了让患者家属更加相信自己，于是他狂飙演技，单独劝袁女士想好是否要和病人走到最后，因为以后可能要照顾男方一辈子。不仅如此，就连那些实习生们的几百块钱补贴也不放过，甚至拿着实习证明作为要挟，霸占学生的研究成果。对于刘祥峰的禽兽行为，在这20年来，各种举报投诉源源不断，甚至有不少家属还将刘祥峰告上了法庭。结果最后基本都以证据不足为由，使得这些声音石沉大海，数不清的受害者在各种屈辱与痛苦中了此一生。而那个刘祥峰却整日潇洒快活，手术时哪里没并且哪里 so easy。 直到2022年，有患者借着网络舆论的力量将这些事公之于众，这才引起了人们的关注。随着舆论的雪球越滚越大，湘雅医院再也压不住了，这才发布了一定会对刘祥峰进行调查的官方声明。随着相关部门的介入，越来越多的以刘祥峰为首的白衣禽兽被抓了出来，这件荒唐事就此告一段落。但曾经的那些受害者们却永远也无法像曾经那样健康的生活或是瞑目了。